大家好，我是林龙生哦，我来做这个更紧啊，好，我们先看第一章啊，对，因为忘记讲，这是我第一次见证，就是如果讲不好多包涵，这个是我第一年参加，为什么要讲第一年参加？因为没有第一年就没有今年啊，第一年是2010年，然后为什么我会讲开启我服饰的这一道门呢？因为其实我以前就是非常的默默，就跟以前的张木轩很像，就是大家都不知道我是谁，然后在偶然的机会啊，就是可能上帝借着雨婷，他让他来告诉我说有这个活动可以参加，那我也是，其实我不知道我有没有这能力，那我去参加，那当然我在里面就是我一开始进去呢，我很快乐，可是没有现在快乐。但是我要讲的就是第一年我认识到怎么去学习到怎么去服侍，对啊，我就认识到说其实上帝有给我这个恩赐。然后这个是我们的小组员啊，大家可以看到我那时候还是非常的苗条非常的英俊潇洒。好，我们看下一页然后我觉得很强，前进大，因为这个不只是带入信仰，也带入我们的品格教育。大家看到我们左上角的这个图片，这个就是他们戏剧组的老师然后大家都马正祥是我们教会的嘛，那这个他是他的那个算同事吧，也是超我室的，叫做雅芳姐她也教了我们很多音乐戏剧方面的东西所以大家一定要去因为值得票价。然后右下角那个是爆米花姐姐如果你们看那个东升，不是东升某某亲子台她就是有带节目，然后她也是教我们戏剧然后那一天她也替我们做医治祷告，反正我觉得你可以学到东西，又可以到医治祷告，你看多么好看。好，那我们看下一个这个就是我们学会独立自主，因为那时候就是没有洗衣机，所以我们都是用手洗就是我们就这样晾内裤在电风扇那边，就回来就干了。好，点一下滑鼠好不好？不是，点一下滑鼠。那廖汉娟内裤不是我的。好，我们看跳下一张。然后还是我想说下一张，对不起。好，这是辅导组，就是其实在里面你不只是跟小朋友一起学习，你也是跟辅导们互相彼此扶持，每天我们都有玩到如果你是大单身的话，就可以来参加。然后因为而且我们每天都会彼此互相带到我们的需求OK， 我们下一张。好，这是2011年的日王少年，然后我去参加。其实这一天就是这一次去是快乐的，就是因为自己已经有了基础，对，然后大家看到我又变得更苗条一点了。好，那我们来看下一张那因为去年嘛，所以说这是我们的烟灰，然后我们那时候也是，这个很重要，就是我们在预备我们的心的时候，我们会做这个，也是帮对方祷告。然后那时候烟灰情不自禁的流下男儿泪，对，OK， 我们看下一张。好，那是今年的。这是今年的，就是其实这一年是我觉得收获对我来说很大的一年虽然我不能用什么金句来形容，因为其实晚年参加来我都是很少有金句上面的领受，可是呢，我发现我在教会里面，我学习到最重要的东西，就是上帝给我们最奇妙的东西，那就是爱，就是我们可以用最后一张的，最后一张，对不起。最后一张，下一张，对不起，下一张就是很多在教会里面的，就是我们都有自己认知，我们非常的有爱心。这些爱心可能是什么呢？这些爱心可能就是我看到路边有小狗，我给它东西吃，然后我看到路边有这个可怜的人在跟我们要东西吃要钱，然后我们可能会施舍给他。可是就是我长久以来发现，那并不是最完全的爱。我举个例子好了，你们愿意去爱让你受伤的人吗？就是当一个人，你可能觉得你很爱他，可是他却会偏偏让你失望。你可以去爱这种人吗？可是上帝会。我不是要讲我受了什么伤，是我从受伤学习到说，
我们都是罪人，我们一直在伤上帝的心。上帝是个伤心的上帝，因为每天都会有他爱的人去做一些错事，就好像我们爱的人对我们做了错事一样。所以，我愿感谢上帝，在我受伤的时候，我是可以不断的去想，我要怎么去爱这个人。虽然说每次参加完这聚会，在我心中都充满了爱，可是当我回去的时候，也许我无法像现在我这样子一样，当下很认真的去想这件事情，或是我甚至又会回到之前，我就会去讨厌那些伤害我的人。所以我觉得我们要常常的去接触上帝，参加跟上帝有关的活动，让自己浸泡在圣灵的当中，让自己是可以去充满那个爱里面，因为这个爱并不是你来教会1次2次，参加1、2次营会，你就会完全的得到。还有就是，相信很多人都喜欢在 Facebook 看一些影片，可能会有些人是虐狗的，或是强奸犯的影片，就是新闻。那我们可能有时候，我觉得我们要做好基督里，我们常常讲做好基督的样式，大家都会带 WWJD，What would Jesus do？ 很多人信徒有没有信都一样，我们有时候就是看到这些影片，我们甚至会咒诅说，这个人怎么不去死一死，或者是干脆我也要他跟那只狗一样，被拔毛什么的。那我们就要回头想，这时候我们才真正要拿出那个手环来看一下，这时候耶稣会怎么做？我们都听得懂范金英的妇人的故事，我们都知道那些丢石头的人其实自己也没好到哪里去，但是我们无形中我们自己会变成丢石头的人，因为我们没有这个上帝的爱，我们只有去同情怜悯的爱，可是我们不会用在那些真正需要帮助的人身上。然后，所以，也许很多人都讲说，我现在这样讲，如果到时候我的女朋友或是我的老婆被强奸的话，我会这样做吗？所以说，因为我们现在没有积极的装备自己，所以我们那时候面临到这个问题，我们会面临到这个问题。但是大家试想，如果我们可以在强奸犯面前，我们可以原谅他，在那些警察的面前，那些警察看了会怎么想？他一定会觉得我们信的上帝是多么神奇，我们为什么可以为那些伤害我们的人做到这种地步？虽然很难，可是我相信，如果装备好自己，将来我们大家都可以做到为上帝做见证。对不起，我记得我好像还有2张影片，对，就是我们这次去看的一个电影。虽然你们没有去参加，有些人没有参加，可以没有看到这个，可是我可以建议你们去参加，因为我在这上面当中我领受到很多，就是他有教我们，它里面有很多元素，可以教你怎么去爱那些我们比较少去接触的人，或是一些，就是你一定可以学到很多关于基督的爱，因为这里面有带入信仰的元素。还有一张电影对，然后这个比较这个是因为学到的，这个是我在我们的爱情关系管理，我们中原大学有开个课，然后也是基督教老师上的课，然后这个课也是可以教你，如果你在感情方面有任何困难的话，你可以依靠上帝来解决这件事情。对 ，OK， 那总结就是，我虽然不能很具体的告诉你，我在这个营会当中我到底学到他们的宗旨或什么的，可是我想告诉大家，就是只要你常常接触上帝，你就可以常常保有上帝的爱，然后真的是活出基督样式，而不是我们只是嘴巴讲讲，然后遇到强奸犯就说你去死吧那种。我希望大家以后都能去爱那些人，因为他们说不定有我们说不定有我们不为人知的过去，我们要回去学会去同理。好，我的见证到这里，谢谢大家。